汉波尔东突厥斯坦维吾尔宗教协会阿塔乌拉一行人员参观了位于德国慕尼黑的东突厥斯坦文化和新闻中心。受到东突厥斯坦新闻中心首席执行官阿卜杜吉利里卡尔卡西吉阿里博士的热情接待，表示宗教人士是先知的继承者和传承者，并且强调了此协会在土耳其和欧洲各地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进行了一系列的慈善活动。中国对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巴奇特莱就新疆问题的声明作出了回应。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表示，我们呼吁联合国尊重中国的主权，公平公正地履行职责。湖南衡东岷江县广场发生一起故意驾车恶意伤人事件，造成9人死亡，46人受伤，其中3人重伤。犯罪嫌疑人已被警方控制。公安机关初步查明，肇事司机多次被公安机关打击判刑，此案件在进一步调查中。土耳其、哈萨克斯坦两国目前的目标是将相互贸易提升到100亿美元。土耳其企业家在哈萨克斯坦的食品工业、医药、化学试剂、洗涤剂、建筑、酒店管理和制造业相互取长补短，以互助的形式达到最终的目的。法新社报道，特朗普政府官员曾多次接触委内瑞拉军方与反政府武装，密谋推翻总统马杜罗，引发委内瑞拉政府不满，在11日举行了大规模反美游行。